酸吗？我睡着。这种好像在煎东西一样的。对，真的耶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Steve， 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之前询问过大家对网红们拍过的电影有没有兴趣，大家说有，因此这集就诞生啦。到底是不是如同他们所说的这么优秀厉害？好，那在今天影片开始之前，还没有订阅我的人，记得订阅我的频道加开启小铃铛。另外也别忘了追踪我的 IG。这次要去的店家是以直播室 Tower 广为人知的 Her Spa 和和田台北店。然后我要做的是他们家的睡眠 SPA 课程，据说主要也是头部的按摩放松，让我跃跃欲试。然后听说平均10到15分钟就会进入深层睡眠，现在就让我们一起去看看吧 ，Go！ 请您来帮我填顾客的资料。好。先生，我们今天要进行睡眠按摩。我觉得失眠应该是比较不太会，因为都还是蛮好睡，只是容易醒嘛。那我们来看，对，浅眠易醒嘛，对啊，对不对？之前拍过一些师傅就说我秒睡，感觉我是这身体本身就很累，所以是累到睡着的，而不是你真的很有品质的去睡这个觉。对，这是现代都会生活者都是大这个状真的。我们面临就是每天有很多人际关系嘛，工作压力、烦恼，是，还有过度使用3C，对，就会让我们用脑比较多一点，对，那就会干扰睡眠哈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我先摸一下你的头部肌肉，好不好？好。它是比较肿胀的，对，那头部是有肌肉的，对，那头部有3对的肌肉，是，这边有1对，对，这边有1对侧头肌，对，这边有1对前头肌，是，很多人不知道头部有肌肉，然后会僵硬，其实它跟身体一样，是，当你有压力的时候，或者你释放它的时候，它就会变厚、变硬这样子，好，这样应该酸酸的，这样的力道还 OK 吗？可以。这样力道还可以再进去一点吗？可以，很用力没关系，我很耐痛。很耐哈 ，OK。好，我初步在看您头部的肌肉，其实它是偏僵硬，但是弹性度还不错。那比如说有些人过度僵硬之后，它没有弹性了，那可能就开始最容易发生就是掉头发。对，掉头发。那你目前看起来还好，但是你要去预防它。头发很多。就是我们为什么要做睡眠 SPA？ 我们为什么要做按摩？我们就是要优化嘛，优化我们的身心这样子。所以这是一个很好的充电的休闲活动。好。所以睡眠课程是不止按头，对，可以从胸口开始，胸口，然后待会会按到脖子、颈部、肩膀、脸都会。好，按胸口它蛮特别的，以前比较少。对，力道你可以吗？可以。为什么胸口跟睡眠有关系？因为它离头脑都很近嘛。是。对，那其实我们平常要有压力的时候，这边是最不容易感到疲累的，但是它其实很累。只是它不会用疼痛来呈现。力道可以吗？可以。要不要再重一点或者轻一点？好啊，可以再重一点。重一点哈。我是一般睡眠课程，大家都是很安静的，对。客人应该都不会跟你们讲话，对，因为他们想睡觉。对。你还醒着吗？我醒着。可以。我努力听你的，说不能睡。你真的想睡就睡吧。我想说刚开始，目前力道可以吧？可以 OK。不用再重。不用。应该睡眠课程力道也不会太重。我觉得就是一个放松的力道。
很喜欢。你知道？我真的是什么？对，我们感觉一下，凉凉的。很凉哎，好像在煎东西一样的。对，真的耶！哇，哦，这个很酷哎。好，把你叫醒，好酷哦！大家也可以自己听一下录音的那个打呼。刚有打呼，知道了，真假？真的好酷哦！对，然后待会头皮就很轻松哦。它是帮助头皮放松的。这就是让他苏醒一下，因为他睡着了嘛，苏醒一下，很有精神的哈。那个它有点凉凉，又有点热热的。我真的会有热热。拉一下肩膀，你睡到不行哎。真的。你有没有睡得很熟啊？感觉好像应该有。我觉得有耶，但是你的打呼声不一样。这样。你不确定是不是深层睡着？那个打呼声没有平常大，就很顺，对，还是顺很温柔的打呼声，是温柔的。它平常很恐怖，不像那种很累，就像牛叫。我有发现这件事了，对，不一样，不一样。你的今天打呼是很小声的，对，是温柔，然后平顺的。偶尔来一下，可是也没有多大声。真假？真的跟你平常打的差太多了，所以我才想说你会不会是真的深层睡眠，有点流汗。他呢？对，就是很多人在深层睡眠按摩的时候，身体就流汗。为什么？这种体质的话，其实身体的滋润感比较不够哦，一点。对，它比较干，它本身比较干燥体质。这是你比较僵硬的位置。后面比较僵。对，因为说它很厚，很厚，非常厚，然后后枕又有很多凹洞洞的地方，都塞得满满的。哦，对，这里。好，嗨，各位，我们已经体验结束了，一样分享我的感想吧。那我不得不说，果然大家推荐的果然是不会差到哪去。我自己觉得，在这个睡眠课程的 SPA 上面，我觉得非常的喜欢，因为在整体的过程中，其实我是有完全睡着的啦。刚刚有听他们在讨论，好像说小胖听到跟我以往的打呼不太一样。我以往一睡着可能是牛在叫，那听老师的解释是那种好像是真的很累，但也没有睡得很熟。那其实真的睡得很熟的时候，反而是身体放松的时候，就比较不会有这么可怕的打呼声。那在我自己，我觉得目前来的时候，其实我头是确实很胀、很不舒服的，然后还有我的肩颈也比较紧。但我现在觉得头整个是蛮轻松的，蛮空的，所以我觉得整体上真的很不错，而且这边的环境又很好。然后还有这个椅子，我是蛮喜欢的，因为这椅子你大家看，它往下躺，它就直接躺着，而且我觉得很符合人体力学，所以我觉得睡得很舒服，可能各个都有关系。但我觉得最主要还是老师的按摩啦。虽然我全程睡着了，但小胖胖是说老师很多手记在上面，那大家可以看影片，因为我现在也还没看到我影片。不过整体的过程，我个人是觉得很满意，所以也推荐你们可以来体验看看。就跟着前人的脚步，肯定是不会错。那我今天自己来体验了，所以我也是觉得很棒，推荐给你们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帮我按赞、加分享，并且订阅我的频道，加开启小铃铛。我们就下次见喽，拜拜。